What the fuck was that? But if you close your eyes. 嘿呦，各位观众朋友们，大家好！今天呢，不是跟千年白狐，也不是跟我妹妹一起玩，今天是跟一位实况主，叫做汤哥ET 的一位实况主，我会把他的频道连接放在影片的下方，你们可以去订阅他频道。好了，那么呢，我们就开始我们的影片或者游戏啦。OK， 要选什么枪呢？今天呢，我们因为我们是刚玩 COPS， 就是 Critical OPS 这款游戏，所以我们来观光一下。其中一个地图叫做 Plaza。OK， 首先末影在哪里？我不知道我在哪里，这是什么地图？自己开的地图自己开的地图都不知道啊，这是什么地方？你在哪里？你都没有讲你的单位啊、坐标啊。好像妈。等下，我看到你了，好像有一个红红的那个。很累哦。红那个是你。哪里？我一会给你。什么？我们来看一下什么地方。来走。我们今天来观看一下这个地图。哦，这个是谁？这是末影的老婆，看到吗？末影老婆。什么？来，帮他毁容一下。喂，我靠，你知道多少痛吗？我有手枪，我有。看过来。啊？看过了。不要动啊！你蹲下来噻，喂 ，Hello。Q 25 player complete， 我的任务也顺便完成了。哇，你玩了几久？我才之前不是跟你一直闪。看哪边？旁边那里。不要射我，你射我一枪我就掰了哦。有香蕉，有这个什么青苹果还是什么？播什么来了？这是萝卜。死来的，你看到吗？这死来的。死来的。苹果。死来的。紫来的。这里有卖那个衣服啦，你看那足球的衣服啊，那个欧拉波拉的衣服，看到没有？哇哟，卖到这山寨货，用纸盒做这个衣服。纸盒做，真的嘞。哇，这些衣服是什么来的？这是衣服来的嘛？确定嘛？盒子来的，应该盒子啊。盒子来的。一把火把它烧掉，快点！没有火啊，用枪。哇！哦哟，开炸！这里有个萝莉耶，喂，坐上去，喂，上车，喂，上车。OK， 上车，嗨。嗨。上车，现在上车不用开门了。嗨。来，喂。都说。不要，我们太重了。都说了上车。Alright。来。走吧。喂，你很肥啊你！我很瘦好吗？挤我下来。瘦好吗？喂，你很肥哦！不要上来！把整个车让我一枪给你开。给我拿掉了。喂，我用我的技能啊！云霄飞车！喂，你在空中射我一下，会很美啊！来，1、2、3，哇，我的枪！喂，听一下我拿我的枪先。让你丢你自己的枪。不知道。OK， 来吧。来，喂，来，云霄飞车！哎呀，等一下，我不知道我转到哪里去了。再来。来。嘿，1、2、3！哇哦！I can fly. I believe I can touch the sky. OK。杂技啊，这个杂耍啦。这边有一个可以 spec。有一个 spec。等下末影就知道什么是植物啊。这边有一个 spectator 模式。喂，这么你推掉。这边有一个 spectator 模式，你 spectator 一下，我们看看。我的尸体
是你一路顺风，一路好走。哎，喂。OK， 末影啊，走。天堂。哎，这里去那个大马路那边。哪里大马路？大马路那边。大马路那边。大马路是哪里？去你开油店那边。我开油店。bus stop 那边啊哈。bus stop 是哪里？我这边。bus stop 是靠近你家的。我家。OK， 来。OK。哎那这里是一个末影的老婆那个照片来了。怎么又来？这个不是我老婆。Headshot。我了喂。这里对着，哎，这个是我的电脑哎，你过来看，这是我电脑，你过来。喂，喂，有事情吗？喂，你死啊！我还要砍你。有事吗？喂，有动我丢我自己枪。你看，我砍你。我来啊！我砍你。喂，你有事吗？你不要砍我哎！你讲什么？你的电脑？哎，你看，这是我电脑，看到吗 ？Apple 啊！ Apple 啊，喂，不要说坏我电脑呢。喂，不要玩，小孩子不要玩枪哦，玩枪不好哦。不要哦，好啦，不要啦。玩具枪哦，这玩具枪不是玩具枪哦。这个玩具枪来的。不是玩具枪哦。我射你不痛的。我射你一下。哇，你直接闪架，来看到吗？直接闪架，哇，直接躺在地板了。你有事吗，兄弟？一路好走啊，喂，一路好走。我的师弟。他来啊！你觉得他要来啊？哎，我们在什么地方啊？我看了。不懂哦，这边还有什么地方？哎，这边有一只金牛。哦，我懂了。这牛是什么？哎有牛哎，金牛哎。你在哪里？金牛地方。在这里。我不懂。金牛应该是在这里啊。你在金牛那边啊？金牛那边。黄牛啊。我在蛮牛那边呢，我在红牛那边呢，红牛 Red Bull 啊。Red Bull 不是。嗨。喂。哇呀，这是我买的，这个我买啊，然后跟他 sponsor 放在这里。sponsor 哇！你看他的台机啊，说断他尾巴，说断他尾巴，来我来 M 准。看你讲 M， 然后我一下来 M 准一下啊，来 M 准了啊，喂。喂，看到我 M 准了，标记我。喂，准了你跳起来，我 M 准了你跳起来射回去。真倒嘞！哎，那个地方哪里啊？欠打哦，他欠打了。你在哪里？我在这个有香蕉的，有那个盒子的地方。卖盒子的地方，不是卖水果的。对。然后我现在在金牛的地方。看到你啊！看到啊！好来，哎，你要跳上去啊？这样跳可以跳呗？可以啊，你试一下。可以啊。这样子。踏你上去啊 ，OK。嘿，跳不上哎。跳过去。嘿，哎，没有按到跳。嘿，哎，没有按到跳。这里跳的是这样奇怪啊。嘿。脚要画这样大哦。哎，跳不到。嘿，跳不上哦，这个。我射你飞上去好不好？我射你上去好不好？我给你 headshot 先了。哎，不要乱来哦，这不是玩具枪哦。这个才是玩具枪。喂。那个是 BB 杆啊 ，BB 杆。BB 杆。哎，我已经发现到一个很好玩的一个地方了。什么地方？你在哪里？我在金牛那边啊。我在家。这边，你后面。哪里 ？OK。这边。
走啊！过来过来过来，哪里？看到吗？这是末影家大门，然后还有一个他卖的脚车哎，他的脚车在这里。这个。OK， 哦哟，怎么这样多脚车？这里是谁的脚车？不懂啊。这里是他爸爸妈妈的脚车。他家都是用脚车，没有用车的。这个是一个。哇，这里很闹。这个是一个去我这里。开枪的游戏，但是我们来玩，不玩什么鬼哦？开枪的游戏，这明明是射枪，给我们玩到这样。对。哎，这个门好像可以跳上去的。这门好像可以跳上去的。好啊，我要蹲了。你蹲着，你蹲进去一点，进去一点，进去一点。我也让你出去啊！我不是叫你出去，我叫你进来了。来，喂，哦，上来了！哇，上个高了！喂，哇，你抱我提花，我以为你，哇，你上天堂了！上来了，嘣！哇，你上天堂了！上来了，哇，直接给我暴击！哇，你上到很高哦，上到天堂去哦。我引用那个玩具枪送天堂。BB 杆。你在哪里啊？不懂。你跳下去啊？你想不开啊？跳下去啊？喂，你看，你看我又自杀了，你看我在窗口给他偷袭在后面，然后我跌下去啊！我跌下去啊！我被他中了偷袭，你在哪里哟？不知道哦。关个地图，你干嘛？他被我后面捅一刀啊！他被我捅一刀在后面，我在背后捅他一刀。What the heck？ 很爽，我这一刀给他整个人，哎呦！来，我拿着我的 BB 杆来哟！不要拿玩具枪哦！我拿着我的 BB 杆来哟！我的，笑什么？喂，干不好玩哦，不好玩哦。我可是百发百中好吗？百发啊！我的，是什么啊？这个地图已经逛了很多圈，我们要换一个地图来玩一下。Let's go! Alright.